好，在这边呢，我要跟大家讲 from one chapter two，然后它有 square square root cube cube root，然后 square 呢马来文叫 kuasa dua 平方，然后 cube 是 kuasa 第一个次方，然后在这一边呢，这一课的秘诀是你要把这一些号码背上来，OK，然后是要背到非常的熟，OK。然后你背的时候呢，你就背一一二四三九四十六五二五六三六七四九八六四九八一十一百十一一二一十二一四四十三一六九十四一九六十五二二五十六二五六十七二八九二四五七六二五六二五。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你这些一四九十六二十五是怎样来的呢？就是一乘一，一二二四三三九四四十六五五二五六六三六七七四九八八六四。你要把这些号码都背上来，然后过了100之后呢，我要你们讲一二一一四四一六九一九六，这样背会比较快，而且你过后在做练习的时候，特别是在 square root 的时候，你都能够很快的接到那个号码。所以我等下让你们背的时候呢，我不要你们讲一一一二二四三三九这样，我不要，我要你一一二四三九四十六五二五这样，然后过后十一一二一十二一四四十三一六九十四一九六这样，然后 cube 呢就是自己乘自己三次，一乘一乘一一，然后二乘二乘二八，三乘三九再乘三27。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呢，你需要背的是一一二八三二七四六四五一二五六二一六七三四三八五一二九七二九十一千，你要把这一些所有的号码都背上来，OK？然后你的第三课 Form One 的第三课就没有问题了，OK？前提是你要把这些号码都背上来。